你还是打个电源，先把这个摄像头绑接起来，绕过这里面，不知道这锁几进会啦。这个绑接的这头这个夹子。然后这两条线，加这两条线就 OK 了。加这两条线以后，把需要正量的砝码挂在线上面，按这个几度，把这个最受制先清零。再按这里的次数清零，再按启动，这个速度调节。这个六个工位是一样的，假如我有六条线，都线下好以后，全部按启动，按启动，拿一条线，假如有一条线断掉了，拿个线断掉，这条线停机，你看，再掉第五条线放，五条停机。这搭的话，第二手放，像这个每一种断了的技术，单组的技术在这上面，每一种技术，假如全部断掉，像这一样，假如这个线这里断掉了，或者。到了，停机，整个机停掉，所以说的分单组的技术，整的技术在这里。机，伸这些螺丝，这里有一条角度啊，这伸开，伸开连这个，这里啊，角度这个伸开，连这些螺丝扭过来一看是这里的角度。它这里快掉，把这螺丝一伸开，伸开往这边扭，扭的时候它这一过来了，它这个角度啊。